欢迎收看《酷酷兄弟特别计划》。哇，你们超热情！有没有闻到一个非常香的味道吗？我饿了。旁边在煮饭，放饭，就懂吗？对。我们刚刚说过了，这一集是有惩罚还有奖赏的。可是，所以奖赏爸爸，奖赏爸爸就是你。你是吃奶嘴啊？奖赏呢，就是你闻到的那个味道啊！对，我惩罚还没说。我记得当初跟我说好有东西吃的啊。没有。OK， 奖赏呢就是等一下的便当。所以如果你输了，你今天的那个通告费就没了，就是拿去买便当给我们吃。我们刚刚把你的通告费，那就请了一个厨师帮我们煮好吃的东西。我们欢迎厨师长。好，大家好。Hello。等一下，所以他煮我也不能吃。不行。我想要知道今天要吃的是什么东西。嗨，我们今天帮我们煮的这个东西是什么呢？今天呢是有带一点那个过年元素的腊肉嘛，所以我们用腊肉结合了西餐料理，叫腊肉青蒜苗炖饭。好香哦！里面那个白白的是什么？就是炖饭米。对，炖饭的米吗？对，它直接从生米开始炒好香哦！这就是你们等一下可以吃的吗？我看到旁边还有这个是乌鱼子，过年必备的高级食材。对，所以等一下是这两个东西会结合在一起吗？还是输的人要啃乌鱼子？没有，太好了吧？这样对他们太好了吧？对啊，这好像很这比较好哎。为什么那我宁愿啃乌鱼子。想说是不是？想说是不是啊？闻起来很香哎，所以之后这两个东西是会结合在一起。对，它会结合在一起。等一下我们会把这个乌鱼子再跑到最上面。所以这个算是偏中式还是偏西式啊？我会把它做结合，中西合并，就是合并的一个大想吃哦！对，我其实可以稍微就通融那么一点点，让你们有机会可以吃。我以为我的，好残忍啊！让你们可以吃一小口，好不好？好了，惩罚是这样子，而且你自己讲。好了，我明明知道了，还要装作不知道。我们的惩罚呢？等一下我们要穿上动物装，我有一套，然后阿静有一套。你确定我可以穿？可以穿。我们特别准备 big size。XXL， 你一定穿得下去的。对，所有的动物装都会比较大件。然后我们我先开始着装，那我着完装之后，我再来帮你着装，因为你的比较麻烦，你的配件比较多。行，去着装，去。我先穿脚。我的这个呢，是一只鸡。过年嘛，吉祥啊！需要帮忙吗？我帮你，好不好？身为兄弟的我，你只有这个时候才是兄弟吧？你穿错。可以啊，从这边进来不是吗？啊，对哈。来啊，脚下去。哇，兄弟，行，我穿错边了。你的人真的是很好哎，没办法啊。我还是第一次好困难穿这种鸡装哎。你蚌壳装都穿过了啊！你还记得蚌壳装啊？你知道为什么要准备鸡装吗？为什么？因为今年是鸡年。好了，换你了啦！怎么都我在表演？为什么你今天穿好是什么？我的脚哪来的蹼啊？这是什么东？哇，这也太大了吧！好彩色哦。好，再来是你的衣服，真的是XXXL哎。这个要怎么穿？哎，这是你要套进去。你会套吗？尾巴应该在后面。对，这样套。你要头要这样进去。对，可以，再来帮你。我痛了手伸出来。糟糕，我觉得他都穿不下哎。可以啦。手在哪里？有什么听到咔咔咔的声音？我刚刚听到啪啪，真的假的？声音是吧？我刚刚听到啪啪，这个还要还哎。有人说好棒的鹦鹉。这个鸡的最吉祥的动物就是鹦鹉啦，鹦鹉头。哎，我怎么觉得你的比我还惨啊？超哥，我不是特别来宾吗？对啊，你是特别来宾，最特别。我们两个一起跳，要唱恭喜啊，不对，恭喜你啊！加上动物的声，什么加什么？加上动物的声，用动物。唱吗？你要模仿人家，要模仿啊！鹦鹉是模仿，对啊，鹦鹉是模仿。鹦鹉就是你要用模仿鹦鹉的声音唱恭喜你。哎，有上，准备喽！3、2、1，Go！ 恭喜！不行，我觉得他们好可怜哦。我们这节目是不是做到这集要准备开始停拍了？我觉得应该要了。我觉得他们好可怜，你有看他们？好了，不如这样子好了，你们都已经穿了这么可爱的服装，你们就来讲些吉祥话，好不好？好，讲些吉祥话，去年的霉气，好吗？学鹦鹉的叫法，讲吉祥话，一句就好。
豆腐乳海，福如东海，福如东海，福如东海是什么意思啊？福如东海就是还要用金武的话吗？你用正常的话解释一下是什么？就是代表可以长寿。是吗？不是服从动，不是啊，你这个干嘛来乱的？是不是？你国文老师在哭。换小鸡了，换小鸡好，了。小鸡，皮香如意，吉祥如意，吉祥如意，好不好？吉今年吉鸡哦有没有？有，我是不是可以吃了？要。为什么你这么嗨？我发现我们已经煮好了，真的假的？我们一起来看一下，好香哦！刚刚是加了什么东西进去啊？我有加了奶油，然后还有 cheese 丝在里头，所以它已经开始变浓稠了。好罪恶哦，热量高高。然后现在先让它收汁一下，我们来烤乌鱼子吗？乌鱼子，烤乌鱼我就子，想看烤乌鱼子啊！现烤。烤乌鱼子，我们把上面稍微烧一点，就是让它微焦。好赞哦！好美的画面哦！好香啊！可是搭上我的画面就不好看了。我想两只动物在那边啊！我要吃，好烦，那个小鸡走开。这看起来像醒杯了。好香哦！对，我们让它有一点焦香味。为什么它烤出来的味道就跟烤生鱼片很像啊？就是你知道去那个寿司店，他们那种炙烧那种味道很像，炙烧海鲜的味道啊，因为它是乌鱼子，它也是鱼的一种。对，这都是海鲜啊。对耶。然后这时候这边应该也是 OK 的，我们就可以给它关火。关火，要起锅了，冒烟，有的吃了。超香的。起锅前一点柠檬汁去解那个 cheese 的腻。先喷口水。鹦鹉你在干嘛？鹦鹉一脸怨恨的样子，你知道吗？你可以不要靠我那么近吗？我是吉祥的代表哎。鹦鹉，你的嘴巴变你的脚嘞。不，这就是我的嘴。我先试吃一下。好。这厨师都不怕烫的，就是我先试吃一下啊，没熟，然后继续倒，开玩笑的。我先试一下，开始吃。没有，他直接说这是给失败方的。蒸出来都是给我们吃的。失败方。不行，哪有这么一回事？厨师做出来的东西还会失败吗？对，要摆盘呢。那起司味道好浓哦，哦，好香哦！天哪，这真的是福利耶！我在外面没有吃过这样子的料理。它有点像是烩饭、炖饭，炖饭，然后西班牙炖饭那种。对，它是就是混中式，有腊肠。对，有腊肠，然后再配上乌鱼，这样味道应该很重。好美然后哦！最后这个是什么？把它刨得碎碎的。哦，这样一定超好吃的，太高级了吧！喂我 ，shut up！ 喂我，我喂你那个鹦鹉的饲料。刨多一点哈。好，当然多一点啊。其实一整块放上去，我我直接啃。不行，那种精美的东西啊，就是要适量的就好，慢慢一点一点吃。好漂亮然哦！后提一点香在上面就好了，这样就完成了。谢谢厨师傅，谢谢。好啦，那今天因为这边只有一盘，那就谢谢各位喽。好，谢谢。我也是胜利方。大家没有发现，没有准备那个，没有 no， 耶，不要，只有3个汤匙哎。我没有手可以拿，一直被我偷掉了。我知道，你就端盘子，谢谢。然后可怜我们一人就一个这个，好可怜，谢谢。好可怜。来，吃。いただきます。いただきます。真的要这样？那好好吃哦。好吃。 All right， 是不是那乌鱼子啊？有有那个味道，好赞哦！我们这集就到这边了，因为我们要去吃东西了。嗨，如果喜欢影片的话，别忘了帮我们点个喜欢，记得分享出去。我们下一集再见喽，See you guys，拜拜。好死了。哎，阿神，我们还有礼物没送出去哎，圣诞节礼物吗？送给我
圣诞节已经过很久了，啊，不然是什么？福袋，过年的福袋。啊，怎么拿福袋？在影片底下留言，留下你觉得最有创意的吉祥话，就有机会可以拿到限量的2个。很讨厌呢，你知道每天回去不是每天，每年回去过年的时候，最讨厌就是长辈说，哎，你要拿红包的话，跟我讲1、2句吉祥话，我超讨厌的。还好吧，有创意的吉祥话，叫爸爸们先回，这样子我今年去过年的时候，我就直接把影片翻开，留言念一念，就有红包。吉祥如意什么什么开始翻，记得在底下留言哦，赶快去吧。